好，现在我们就请到了这位控诉人亲自来说分明，林小姐就在我们的线上。我们首先要先请教林小姐，这法院一审跟二审的判决结果可以说是大逆转，差很大。首先想要先请教您来说明一下这前后判决的差异好吗？这前后判决的差异可以从这里，我可以从这边提供给你们看。一审的审判长叫叶明松，他真的是很认真在收证。我这一大叠的证中卷宗里面，几乎有三分之一是他认真的收证，以及类似我这种状况他都收证起来，然后他也会反问对方，然后让对方措手不及。所以一审的时候我是胜诉的，结果到高院的时候，高院仅开两次庭，第一次庭只有十法官一个人，第二次庭多了审判长，结果审判长根本完全可能没有阅卷，他就直接听律师的话，然后就后来直接就说下次就宣判了，本案到此为止。我很怀疑他没有去看过这么一大叠阅卷，因为他给苹果日报的消息是说我没有提供我房屋的损坏情形，这一叠的阅卷里面你有，我也有，检察官也有，对方律师也有，我做了这么多记号没有，我输给你，我投给你，我都没有证据，我干嘛去调吗？我拍了那多么淹水区淹水屋的还有淹水的情况我都给你了，连最后一次你出现，你唯一出现的那一庭我都呈现给你我家损害的照片，你为什么说我没有成？可见你这个审判长根本就没有仔细看这么一大叠阅卷。好，林小姐，我们非常能够感受到这林小姐的愤怒，因为其实对每一位小市民来说，买房子是人生大事。那么，既然二审跟一审的判决差那么大哦，当然这个愤怒是可想而知。那我们想了解一下，当初您是为什么要买房子呢？毕竟以你3万元的薪水来说，这样子的贷款压力是很大的。其实您背后的这个是为了要守护家人，才会咬牙背起这个房贷，是吗？其实这房子是我妈妈出资的。我妈妈一个文盲，不识字，不会讲国语，她一直在帮人家做打扫清洁的工作，一个月才1万出的工资，这样子省吃俭用了20-30年，存了100多万，然后拿出来做头期款，然后我们又贷款买这间房子的。而我自己本身也有一间公寓，也是贷款，就在前200公尺处，可是为了这间房子长时间长达2年的诉讼跟房贷还有公这边的改建，我只能把我的房子卖了来补贴这边的工程款跟改建那个诉讼还有贷款的费用。所以我一个月3万，虽然我一个月3万你们觉得很高，可是我是外县市通勤，我一个月油钱就8000块了，要给我妈妈，要给我爸爸，还要2个女儿买衣服什么的用，还要缴瓦斯水电用，你们觉得3万块以内够吗？事实上我们可以明显的感觉得到这个贷款压力真的很大。是，那么尤其是这个房子的屋况在买来之后，它跟当初房仲介绍的落差到底有多大？您最不能接受的地方是在哪里呢？刚开始进来你们绝对不会想进来，因为太烂了，烂到因为我跟我朋友一起来看屋，他自己来看的时候他看了一眼他就不想买了，我怎么会想买？我说因为我以前做过室内建筑的会计，所以我知道只要外观结构可以的话我里面改建就好了，只要便宜然后住起来安全就好了，然后我估计说大概装潢费大概30-40万就够了，没想到我额外演出来还要装水闸门，还要做防盗罐，然后又一大堆家具受损，我根本没有办法。事实上其实呢，当初是想要晋升有壳一族，这对很多人来说都是美梦，但现在就变成您的官司噩梦哦。那么我们看得到您把女生最宝贝的头发都剃光了，而且也看得出来您暴瘦了20几公斤，那么这样子的健康状况您撑得下去吗？
我曾经撑不下去，胃溃疡，然后又这样子没有办法睡，所以导致我车祸频频，真的可以从警察局的车祸记录就可以看到了。我一直都是打瞌睡，不小心撞到车子，然后赔偿费用也不少。其实买这个房子真的是希望说我妈妈不要再让人家赶来赶去，因为我们都是一直都是租房子过日子，所以我才会建议妈妈说台北的房子我们买不起，我们买这边吧。如果我不是有莫大的冤屈的话，哪一个女孩子愿意把自己漂亮的头发剃成这样子？请你们告诉我，如果前屋主你说你是清白的，请你也像我做一样的举动，我就相信你说的是真的。林小姐的情绪真的是非常激动，因为其实对很多女生来说，头发真的是第二生命，大家最宝贝的就是头发。那看得出来，您把头发剃光的确是做了很大的决心。而您现在呢，诉诸媒体最大的诉求是什么？您会考虑再上诉吗？这律师费又会是另外一个大问题吗？我一定会上诉的，可是法院那个法官既然跟我讲不得上诉，我现在求助于无门，然后求助于立委跟议员，没有一个人要理睬我，所以我只好拜托你们媒体帮帮我。我可以拿我的第二生命开玩笑，但是我真的不能拿我的生命开玩笑，我还有妈妈要照顾，我也有女儿，我也想看他们长大生子，请媒体帮帮我，帮我主持正义。好，林小姐您放心，中天新闻真的非常关心每个小市民遇到的不公不义哦。那么在今天这个消息见光之后，之前您求助的议员或是立委们现在有对您就是抛出什么样的这样提供的协助吗？没有，完全没有。我甚至今天还打电话再去他们服务处再问，就他们摆烂竟然丢给我一句说你们去找其他立委啊。我说好，如果让我找得到其他立委或议员帮我申诉的话，我一定会指名道姓说你这个某某某不肯帮我这个乡民，你看你的选票会不会落。是。那么随着今天的新闻曝光之后，那么事实上除了这个立委或者是议员目前为止还没有对您提出协助，那么是还没有其他的这个社会上地方上的有力人士来这样子愿意提供给您一些咨询或是帮忙呢？其实我们根本是小老百姓，没有办法认识太多人，尤其我们才刚搬来这个区域没多久。我之前一直在台中跟彰化工作，尤其我是台北人，在这里我能认识多少人有限，除了公司的同事以外。结果同事们介绍我去某某某的服务处，我竟然根本找不到人，然后还被他们像踢皮球一样踢来踢去。是，好，林小姐，我们看得出来其实您现在的处境可以说是非常的艰难哦。那么中天新闻一定会尽力的协助您替您伸冤，那么也谢谢您今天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那么关于这些消息，后续的消息我们持续的为您追踪来掌握。